文通，我问你一个，安尼要安怎救啊？靠腰！现在你敢问这个问题，我真正袂晓救。拍算应该是安尼吼。因老爸带阿姊，因囝带小妹，那么因囝即马都要叫因老爸，就爱叫大细善爸。若因老爸吼，都要叫因囝，就爱讲大细善囝。即个新妇若都要叫因老爸，就爱叫姐夫爸。若要叫因姐姐啊，就爱改称呼，改叫做阿姊母啊。你咧大头啦！啥物咧姐夫爸姊母啊？我袂来咧。无师傅你讲要安怎叫，我嘛毋知。真正拄着即个代志，我嘛拢火气啊，我嘛袂晓叫咧。不你讲吼，总是自然就好啦。叫名嘛真亲切啦，管伊啥物亲情安怎称呼啦，对毋对咧？是啦是啦，所你讲的是啦吼，咱人吼放乎大自然啦，毋免伫遐讲安尼激东激西激甲安尼艰苦摕来挂，是毋是安尼？是啦是啦。讲这个讲怪文通啊，你会记恁交代孙燕已经中奖名笔啊。恁三伯啊孙膑即马救倒转来，必须要搁造神运气，搁补一寡精力啊。所以讲即马目前啊，消息也毋通暴露，也莫互真君知影讲啊。恁三伯也无死啊！会当来领人礼物，互迄边有钦德之意啊！也会当互恁三伯呢，好好养壮根基啊！地主遵命，你速去安排保守秘密。是。